古装权谋剧《流水迢迢》近日落下帷幕，剧中任嘉伦饰演的岳洛城少城主萧无暇，为了家族真相，化身狠绝冷酷的魏昭，潜伏梁国多年。李兰迪饰演的江湖侠女姜慈误入这场政治漩涡，与萧无暇和徐正熙饰演的华朝左相裴演展开了一段错综复杂的感情纠葛。大结局中，姜慈最终选择了背负血海深仇的魏昭，而非温文尔雅的裴演，引发了观众的广泛讨论。不少人对姜慈的选择感到不解，认为单纯善良的他为何会爱上一个双手沾满鲜血的复仇者？要解开这个谜题，或许要从姜慈的成长经历和爱情观说起。初入江湖的姜慈天真烂漫，对世界充满好奇，他渴望自由，追求真爱，就像山间清泉，清澈见底，毫无杂质。初遇裴演，他温润如玉，才华横溢，满足了姜慈对完美情人的所有幻想。他的出现为姜慈原本平静的生活增添了一抹亮色。随着剧情的推进，姜慈逐渐发现裴演对他的好并非完全出于真心，他利用他的身份想要查清刺杀魏国使者的真相，甚至不惜将他置于危险之中。姜慈的心开始动摇，他意识到爱情并非只有风花雪月，更需要坦诚和信任。而魏昭这个背负着血海深仇的男人，虽然表面冷酷无情，内心却隐藏着不为人知的温柔和善良。他为了族人可以牺牲一切，包括自己的爱情。他像一团燃烧的火焰，炙热而危险，却也照亮了姜慈前行的道路。姜慈看到了魏昭的隐忍和付出，看到了他为了正义和理想而战的决心。他的坚韧和勇敢深深地打动了姜慈，他开始理解魏昭的痛苦和挣扎，理解他为了复仇而不得不做出的选择。姜慈对魏昭的感情并非一见钟情，而是日久生情。在一次次的接触中，姜慈逐渐了解了魏昭的内心世界，看到了他隐藏在冰冷面具下的真情实感。他被他身上那种不屈不挠的精神所吸引，被他为了族人而牺牲一切的决心所感动。姜慈爱上的不是魏昭的狠辣和无情，而是他内心深处的善良和责任感。他看到了他为了守护心中正义，为了给族人一个安稳的未来所做出的巨大牺牲。魏昭的爱虽然深沉而内敛，却真挚而热烈。他为了保护姜慈，可以不惜一切代价，甚至可以放弃复仇的机会。姜慈感染瘟疫，生命垂危之际，是魏昭不顾一切潜入戒备森严的军营，陪伴在他身边，给予他温暖和希望。那一刻，姜慈真切地感受到了魏昭的爱，那份爱超越了生死，超越了仇恨，让他义无反顾地想要和他在一起。反观裴演，虽然也对姜慈动了真情，但他始终放不下心中的权谋和算计。他想要姜慈留在身边，却无法给他平等的爱和尊重。他的爱掺杂了太多的杂质，让姜慈感到压抑和束缚。爱情的天平最终倾向了魏昭。姜慈的选择看似出人意料，实则合情合理。他爱上的是一个真实的魏昭，一个为了理想和信念而奋斗的魏昭，一个愿意为他付出一切的魏昭。魏昭的复仇并非出于私心，而是为了族人的正义和尊严。他背负着沉重的使命，却依然保持着内心的善良和正直。姜慈看到了他的痛苦和挣扎，也看到了他的坚强和勇敢。他愿意陪着他一起面对风雨，一起创造属于他们的未来。姜慈的选择也反映了当代女性在爱情中的独立和自主，她们不再是依附于男性的附属品，而是拥有独立人格和思想的个体。她们渴望平等的爱情，渴望被尊重和理解。姜慈最终选择了魏昭，是因为他看到了他身上的真诚和担当，看到了他为之奋斗的理想和信念。他的选择是对真爱的追求，也是对自我价值的肯定。流水迢迢的故事留给我们很多思考，爱情并非只有风花雪月，更需要理解、信任和支持。真正的爱情是彼此成就，共同成长，而复仇也并非唯一的出路。放下仇恨，才能拥抱更美好的未来。魏昭最终放下了仇恨，选择了与裴演联手，为岳洛族争取一个和平的未来。他的选择是理智的，也是勇敢的。他终于明白，复仇并不能弥补失去的亲人和家园，只有放下仇恨，才能让岳洛族真正的走向新生。姜慈和魏昭的故事告诉我们，即使身处黑暗，也要心向光明，爱与希望。
是照亮前行的灯塔，指引我们走向更美好的未来。流水迢迢的故事结束了，但关于爱情、复仇、理想的探讨仍在继续。